今天想来记录一下高雄二港口北堤路线。首先要先 App 上网预定日期时间，然后再到北堤管制站进行登记即可入场。经过过港隧道时，注意前往116号、117号码头方向。直行后便可达到停车场，可以准备停车。到达管制站后，拿出手机扫描 QR code， 会给代号通行。今天人多吗？还好。上楼梯后，开始长达1公里多的徒步行军。身上背着钓具，非常吃重，当做运动吧。